分辨主的真理，明白神的旨意，顺服圣灵带领，献上身体做活祭。这是一个为追求真道的人而设的节目，活祭。亲爱的弟兄姐妹平安，现在又是活祭的节目时间了，欢迎你跟我一起来学习探讨圣经当中的真理。那今天我们要继续来探讨敬畏耶和华立即能够得到的其他更多的福气。记得在上次节目时间，我们谈到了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只要敬畏神就能够得到五个特别的福气。第一个就是智慧，智慧跟敬畏神是紧紧联系在一起的。第二是心灵上的洁净。我说到敬畏神就好像是一种属灵的抗菌剂一样的，杀害所有的防护我们、侵害我们生命的一些东西，使得我们的属灵的生命得到洁净，更加的健康。第三就是指示、教导和兴盛。神选择那些愿意敬畏他的人，指示他们神的话语，也就是圣经当中的奥秘。第四就是享受美福啊，内心平安喜乐的生活才是真正美好的长寿。内心苦闷空虚的日子再长也好吧，也不能说美好吧。敬畏神就能够使你长久的享受美好的日子。第五是除掉对世上一切的惧怕，成为内心坚强自由的人。除了这些以外，敬畏神还能够得到更多的福气啊。上次节目时间我曾经跟你提到，敬畏神是生命的泉源。那既然是生命的泉源，那当然就能够流出来许许多多的福气了。今天我要跟你谈谈上次节目时间没有提到的那些福气。首先让我们看一看箴言书的第十九章第二十三节，圣经这样说，敬畏耶和华的得着生命，他必恒久知足，不遭祸患。你知不知道有多少人能够做到恒久知足吗？你相信能够做到，能够过一个知足的生活吗？有没有这样的人，从来不受客观事物的搅扰，从来不消极不失望，从来也不被任何的压力或者是打击所吓倒呢？只有做到敬畏神，神应许内心有平安喜乐，有满足和盼望。那虽然同样的会遭遇到引诱和一些不必要的麻烦，但是在他们内心有神的灵给他们额外的力量和平安，使他们仍然平安知足的过地上的日子。那弟兄姐妹，让我再读一遍箴言书第十九章第二十三节给你听。圣经是这样说的，敬畏神的得着生命，他必恒久知足，不遭祸患。那么你得着了生命了吗？你有恒久知足了吗？第二个福气就是富有尊荣生命。那我们来看箴言书的第二十二章第四节，圣经是这样说的，敬畏耶和华心存谦卑，就得富有尊荣生命为赏赐。有人想得到其中的一样，也许还有可能，但是三样都想得到，在人看起来好像就是很难很难咯。可是如果你敬畏神的话，这三样属灵的福气都可以得到了。那不过请你注意，这指的是精神上的富有、尊荣和生命，不是这个世界上那种引人犯罪的富有和尊荣啊，以及这个属光属肉体的生命。
那再下一个福气呢，就是安全，有指望。在箴言书的第23章第17节到18节，圣经说，你心中不要嫉妒罪人，只要终日敬畏耶和华，因为至终必有善报，你的指望也不至断绝。那就是这么样，终日都敬畏神，每一件事都在敬畏神的带领底下去做，处处想到神与你同在，以及神的话语和神的教导，你必行走在光亮的正义之中，而且必定有好的报应和指望，并且既不用嫉妒那作恶的，因为个人的罪行必得到惩罚呀，也不用担心自己的前途，神会安排他要你走的路和应该要完成的工作，你还用得着为前途去担心吗？我们的指望和信心就存在于敬畏神之中了。那么最后我想跟你谈谈最关键的一个问题，怎么样才能够做得到成为一个敬畏神的人呢？那弟兄姐妹，你要记住，最根本的就是在于你的决心，决心。很多基督徒在相信神、爱戴神、敬畏神这几方面呢，只是停留在口头上，或者说感情上，热热闹闹的一阵子就完了，没有自己的决心和行动。那结果呢？敬畏神是要你下决心去遵行神的话语，要决心用你的行动去做出来的，去行出来的。你如果只是停留在感情上、口头上，那当然什么福气你都得不到的。这个道理在箴言书的第一章第24节到33节上也说得很清楚了。圣经这么说，我呼唤你们不肯听从，我伸手无人理会，反轻弃我一切的劝诫，不肯受我的责备。这就是人凭自己的机灵、骄傲、自大，不肯接受神智慧的管教。那结果呢？神说，你们遭灾难，我就发笑，惊恐临到你们，我必嗤笑，惊恐临到你们，好像狂风，灾难来到，如同暴风，极难痛苦临到你们身上，那时你们必呼求我，我却不答应，恳切地寻找我，却寻不见，因为你们恨恶知识，不喜爱敬畏耶和华，不听我的劝诫，藐视我一切的责备，所以必吃自结的果子，充满自设的计谋，愚昧人被盗，必杀己身，愚顽人安逸，必害己命，唯有听从我的，必安然居住，得享安静，不怕灾祸。这一大段的经文当中有一句必须要强调的，那就是因为你们恨恶知识，不喜爱敬畏耶和华。你看呢、这就说明了你没有选择去敬畏神，没有决心去敬畏神。敬畏神不是一个意外的一个巧合巧遇，也不是你天生下来就有的，而别人天生下来就没有的，不像你头发的颜色那样的生下来就是黑的，这是需要你自己下一个决定，决心要去做的。神在刚才那段经文当中还启发你要下这个决心，他说，唯有听从我的，必安然居住，得享安静，不怕灾祸。那弟兄姐妹，神是多么的关心我们，多么的爱我们，决心敬畏神，就能够从神那里得到和平、安全、恒久满足、荣耀、新的生命等等等等，这些福气神都要加给我们。那么反过来，决心不敬畏神呢，
等待我们的就是恐惧、害怕、压力、无法控制、前途茫然、焦虑、着急、烦恼、各种疑惑、猜忌、腐蚀着人的内心痛苦等等等等。那么你将选择哪一种决定呢？你要下什么样的决心呢？我想谁都知道要寻求平安、喜乐、满足、智慧、生命等等有益的东西，是不是？只要你虚心的看看自己过去的言行思想，看看人类的自私、诡诈、欺骗、恶毒、凶残，那么你就会对比出神的慈爱、善良和公义了。这样你就有决心跟神建立个人的关系，你自己就直接从神那里领受神给你的一切的福气，不用依靠别人了，也不受任何人的约束限制了，谁也阻挡不了你跟神的交往了。只要你自己下个决定，你决心地说，神啊，你是我的神，在我的一生当中再也没有其他的人或者是事物能够跟你相比了，任何的事情也不能够拦阻我跟随你的决心了。我要敬畏你，我要听你的话语，我一生一世要跟随你走那圣洁属灵的道路。弟兄姐妹，在今天的节目结束之前，我想回过头来跟你一起看出埃及记的第20章2-3节所记载的神给人的第一条诫命。出埃及记23章2-3节，神说，我是耶和华你的神，除了我以外你不可有别的神。明白了吧？这就是神对你最基本的要求，相信你一定会理解和接受的。那所以就看你自己是不是愿意决心这样去选择了。你愿意决心敬畏神吗？如果你要决心的话，就可以很简单的向神说，神啊，你是我的神，我要跟随你、侍奉你、敬畏你。在你敬畏神的同时，你一定会开始感觉到你内心有一种新的平安、新的力量、新的盼望，这是每一个基督徒都会有的体会和经历啊！希望你能够把握时机，做出能够使你得到新的生命的一个决定。敬畏耶和华这个题目今天我们就暂时的谈到这儿了。那么在下个星期，我将跟你继续来分享另外一些非常美妙的圣经上的经文，欢迎你到时按时的收听了。如果你对我们的节目有什么要求、有什么希望，或者有什么不明白的地方，欢迎你来信给我们。你来信的时候记住写清楚了本电台通信地址，你写给夜光明收就可以了。好，下次节目时间我们再见，愿神赐福给你。